我睡觉打呼噜吗？我觉得我不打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被我自己的呼噜声吵醒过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不打。磨牙吗？不磨牙，我哪知道我觉得我不磨牙，因为我的牙也没有。不信怎么办？你这没办法啊。如果我自己不把自己吵醒的话，那就说明我不打呼噜也不磨牙。